的孩子睡觉时也会打呼吗？小心哦，这可能是腺样体肿大的警讯。腺样体是我们鼻腔后方的一块淋巴组织，主要功能是抵抗细菌，帮助身体建立免疫力。但是如果长期在过敏的状态，或是反复的呼吸道感染，那就可能让腺样体发炎，甚至肿大。腺样体肿大呢，就会塞住我们的后鼻孔，导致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张口呼吸，小朋友就容易打呼，甚至导致白天精神不济。长期下来，也有可能会让骨骼、脸部发育异常，下巴拉长，上颚外凸，导致所谓的腺样体面容。所以，如果你的小朋友晚上睡觉时也容易打呼，那请尽快寻求耳鼻喉科的协助，注意腺样体肿大，守护孩子的呼吸道健康。